台湾王子徐富凯一流唱功，让情歌天后李翊君赞叹不已。跟他唱歌的时候呢，你就不觉得他是一个二十岁的男生，是因为他会有那种成熟的男子气韵味。当作是注定爱情一场恋梦，梦也相思，伤的梦，伤的痛，繁华拢是梦。其实我觉得老师其实真的很想你了，可是他眼神看到我就会觉得爱上你。一歌传情的精湛演出就在明日之星 Superstar。